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思佳，我现在来擦那个6A防晒，现在已经是5点了，然后我已经把家里的东西都用好了。哦，对，我忘记一件事情，我的9号还没擦。我来，我的9号，对，我9号先擦，然后才能擦6A防晒，因为9号是保湿的，然后6A防晒的话是保湿美白，所以看的话都很棒。对，然后我就直接这样涂上去就可以了，就用上去。对，因为它是有养肤的概念，所以你一定要用9号。说好带你流浪，而我却半路返航，追乱自责的海洋。发现离不开你，我开始决定回去，你已不在原地。我可以接受你的所有旧脾气，我可以带你去吃很多东西，我可以我刚刚我想教你们擦这个啦，就是我跟你说的，这个可不是从我现在擦的问题，而且擦超神奇的，因为我在刮1瓶。然后你只要让它干了，就可以把它吃掉，然后会有感觉定型的效果，超好用的，它会把它吃掉去。然后现在教你吃的，这里面是加木头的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现在就是加入奇亚籽，然后就是加奇亚籽，因为奇亚籽可以补充在皮肤，补充快点的东西。对，好，奇亚籽，然后呢，这个我们自己做的稍微搅拌一下，奇亚籽要先搅拌，奇亚籽要先稍微搅拌，搅完之后呢，我再加橄榄，橄榄，然后加进去就可以了，它就可以帮你增加那些2道。也许你们不信，但是我承认说，如果像我这种吃很多东西的，保证不到超难吃，对，可能70-80公斤都有，所以你就加点，还有加代谢因子，对。然后呢，我通常再加一勺咖啡，我会再加一勺这个咖啡，然后让它来自效果更重。然后你要记得搅拌哦，你要记得搅拌。好，就等它出来就好了。好了，就先分享到这，我们晚一点直播间见喽，赶快吃饭，拜拜。错地方，现在明白少你誓约，一起去冒险。听过那场雨，后来我们都有了伞，去没那时的快乐和纯粹的勇敢，一去不返，全部都一去不返。